很多自己的正在工作的人都觉得自己的工作没有任何的意义，他们会觉得自己的工作要么就是没有为社会创造任何的价值，要么就是说，我觉得就是聊第一份工作的话，这个特别有意思，看你对第一份工作的定义是什么。其实我真正意义上第一份领钱的工作，就是真正领钱的，就是做 full-time employee full benefits 的工作，其实是在布鲁克林，在纽约布鲁克林的一家诊所里面做，就是心理咨询师。然后嗯我当时是和现在的 private practitioner 不一样的，我现在所集中的群体是high achieving professionals。但是我当年的群体是领 Medicaid，就是所谓的美国低保的一些，就是在美国其实在就贫困线啊和疾病线上挣扎的一些人，和这样的人做心理咨询。但嗯是我想说的是，这份工作是当然是对我的职业发展非常有帮助的，它让我接触了一些非常非常就是疑难杂案的一种案例。疑难杂案意味着这可能一个人身上集齐了穷、病、心理疾病。心理创伤历史，以及各种各样的就是犯罪的历史、吸毒的历史，这样的人可能就是所有的历史都集中在一起了。他的心理咨询这个案件是非常的难，就是高难度，而且是疑难杂症这么一个状态。他对我的这种专业的技能有一个非常好的磨练，打了一个很坚实的基础。但是我想说的第一份工作其实还真的不是这个。我第一份工作是我本科的时候，我本科在复旦读的嘛，然后本科复旦的时候，就是他们每到我们大三的时候，他们就会派，就是各种大公司就派一群人说过来让我们做实习。后来在我们这一大帮这个管院的，就是管理学，我本科的时候读的是管理学院，然后他们会跑到我们这边来抓实习生，对吧？然后抓实习生，然后我记得当年我第一份工作是德勤，是一个审计公司，然后我做的是就是审计员，实习生审计员，然后当时一天给的是80块钱人民币，然后一天，然后我发现我当时的责任我已经忘得差不多了吧，但是我记得当时是一直在无休止的看报表，然后大年30放假，大年29还在看报表。我是一个实习生，我已经是早下班了。我下班的时候，就是班里面的那些带我的姐姐哥哥，他们还在看报表。我就是记得当年做这个工作非常的辛苦，这是第一份工作。然后我第二份工作其实也是大学本科的时候实习经历，然后第二份工作也是让我意识到我不想留在商科的一个工作。第二份工作是在一家咨询公司，这个咨询公司呢，当时是他会找一些人，我们当时被叫做小朋友，然后去做这个 intern consultant 实习咨询师。我在第二份工作的时候，我做的一切事情就是拿了一份报表。记得我们当时有一些项目是为一些会 industry 做玩具的。和什么做童装的，或者做这个什么美容美发的这些行业的客户去提供一些基本的数据，然后我们当时很多的这个工作内容就是去做行业调研，作为行业调研之后去做数据分析，把数据分析写出来一个你觉得 make sense 的故事，把这个 嗯 make sense narrative 传递给下一份是看这个人的客户也好。在我们当然是我们作为实习生肯定不会直接接触客户了，我们当然是把这个写好的 draft 底稿接给我们上面的姐姐和哥哥们去进一步处理。然嗯后但是我在做第二份实习的时候，我突然也不是突然，长久以来的一个很大的感受就是，我相信这些东西都是很有价值的。我相信这些东西在很多地方是为很多人创造真正的幸福和真正的财富的。然后，当我突然发现我在做这个东西的时候，我感受到了一种蛮大的空虚感。我记得很清楚，其中一个项目就是做这个高端的美容 SPA，然后当时做行业调研，然后去做贵妇级的人物是怎么看这个美容 SPA 的，他们作为消费者对美容 SPA 这个感受是什么样的，等等等等等。我做这个东西做到一半的时候，我感受到的是，我希望能够做一些帮助人们不是在物质生活上活得更幸福，而是在物质踏不到的东西上活得更幸福的一个状态。那不就是你现在的工作做的吗？有点相似吧。我当年那个状态特别有意思，就是当年做这个行业调研实习生的时候，包括我第一份就是实习是德勤，第二份是这个实习生，都嗯是客户，我们都是做乙方的，给甲方做这个审计也好，给甲方做这个
这个行业报告也好，在很多层面上也是很有意义的。很有意思的个人状态就是我当年失恋了，我正好做这2份工作的时候，正好赶上了自己失恋了，就是细节不表了，但是失恋这个失的还挺 nasty 然后失恋失的很 nasty 之后，我每天都在一种浑浑噩噩的非常就是难过的状态里面，然后每天思考的事情都是为什么我会失恋呢？为什么我会强烈的渴望这样一个不合适的人呢？为什么我的依恋情绪会给我造成这么大的困扰呢？我不能跟这个人在一起的一个很大的原因是我深切的认为我跟这个人的未来的想法是非常不一样的。我和这个人的很多对于什么东西是有价值的这个问题，我们俩的争执也很高，高到了一种其实不能再调和的地步。为什么会喜欢上一个其实和我很多观点都不一样的人？就每天可能我20多岁的小脑瓜子里面每天就萦绕了这样的问题，然后我当时的感受就是这个学校里面教了很多东西，从小到大没有任何一个学校教我怎么做人。当然很多人会说你做人这个东西肯定不是上课教的呀，你做人这个东西肯定不是说学校里面有本书教你做人啊，做人这个东西肯定是你自己日积月累你就懂事了嘛，你就好了嘛。我想说的是哪怕做个行研实习生，我也相信你同样的话套上去，我觉得也是可以的。行业实习生照猫画虎，别人怎么画你就怎么画，那你也能提升。但是就连行业实习生都会有这样一个经验，都会被哥哥姐姐抓到会议室里面，好好的去就是跟你讲述这个东西这个逻辑啊框架是怎么样，我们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东西。那为什么在人生这么大的一些事情里面，你在情绪这么大的一些事情里面，以及比我的这些小家子气的这个小闺女失恋了难过，这还是一些小事。我当年也看到了一些更大的让我感觉困惑痛苦的事情，然后我一直希望能够做一些力所能及的事情。这个世界上很多比我更有天赋的人在做跟行业调研，在做跟就是审计，在做跟金融相关的事情，不缺我一个。但是我相信也许我不是最有天赋的那个心理咨询师，但我很有可能是对这个领域最有热情的一名心理咨询师之一。对，这份热情，还有你找到的意义，是能让你在这个职业成功的最 foundational 的东西吧？我觉得，就是你要觉得你做的这个事情，它在 drive 什么 purpose。我也是需要找到这种意义，所以我就是没有办法特别 persuade 自己在之前的工作做下去的原因之一，找不到我每天花8个小时、10个小时做这份工作的意义。我不知道我到底给社会带来什么 value，我看不到。我觉得说到这个的话，我可以推一本书。你刚才说到有意义的工作这个话题，我觉得特别有意思，因为我的很多就是在过去我自己做 intern 的时候，我感受到了，也许我的工作是有意义的吧，对那些贵妇呀，对那些非常高档的上海的那种就是那种上海童装的消费者的，我相信我的工作对他们来说肯定是有微观层面上的意义的。那么如果没有意义的话，也不会有人付钱来找我做，对吧？但是我对于这个工作的意义这件事情，其实这么多年想了很多。有一本书其实非常合我的心意，这本书是一个人类学家写的，这个人类学家叫 David Graeber， 他写的这本书叫 Bullshit Jobs， 狗屎工作。我好像听过，我还没来得及读。深切的推荐给就是可能看这个视频的任何一个人。然后 Bullshit Job 狗屎工作这本书呢，它其实是一种比较嬉笑怒骂的口吻去阐述一个其实很严肃的社会问题。很严肃的社会问题就是在当今的世界里面，很多working professionals 他们自己都觉得自己做的事情没有任何意义。不是说我是一个非常悲观的人，然后我跑到华尔街上去说，我就跑到华尔街上像一个流浪汉一样，对着就是行色匆匆的人怒吼，我说你们工作的没有意义。不是这样的，而是说他阐述的一个内容是很多自己正在工作的人都觉得自己的工作没有任何的意义，他们会觉得自己的工作要么就是没有为社会创造任何的价值，要么就是说他们的工作存在只是为了能够彰显这个公司的威风。比如说公司的前台，或者比如说公寓大楼里面专门帮你按电梯的那个人，他不存在的话，你也不需要任何人帮你按电梯，但是他帮你按电梯，彰显这个大楼是一个非常有逼格的大楼，对吧？还有另外一个状态，就是很多人会认为他们的工作存在的意义，只是为了去修补、去弥补一些前人犯下的错误。
那么可能程序员朋友们对我这个描述可能会更理解一些。那么很多时候你被雇进来了，不是说发展一个新的一个 project，而是说前人修了一个前人就是做了像一个像屎一样的 project，然后你做的事情，然后你只是负责把这个屎一样的 project 一行一行的 debug，然后把它重新构建起来而已，然后做的方式是一模一样的，然后你可能会边做这个程序边骂，就是这个我这个前任如果他是 capable 的话，根本就不需要我这样的人存在。这个事情在金融行业，可能在就是 coding 行业可能会更明显一些吧。就是你的工作存在不是说创造一个真正的价值，而是说前人犯了一个 bullshit 一样的错误，或者是你的老板写了一行屎一样的代码，然后只是帮你老板擦屁股，然后把它这个代码写好而已。还有一些人他们会说，我自己做的工作是完全没有意义的，我做的工作只是甚至说对这个社会有害。这个人类学家他举的一个例子呢，比如说一个 marketing specialist，他说我是一个做这个电影特效的。我做电影特效的呢，我平时其实我入行的时候非常 enjoy 画什么假恐龙啊，然后画一些什么假的那些什么假人啊特效啊，因为这个假人特效至少可以给观众带来视觉上的感官体验。但是呢，我很快发现电影行业这个地方僧多粥少，我也干不下去，我就不得不转行去做这个商业特效师。那么商业特效师是什么呢？主要就是当电影明星啊或者什么东西真人秀出场的时候，我们的这个工作内容就是把那电影明星的屁股 P 得更大一点，把他胸 P 得更大一点，腰 P 得更细一点，脸 P 得更瘦一点。然后这个是我的工作内容，我可以拿到一年，我可以拿到10万英镑，我什么都不干，我就一年拿10万英镑就干这个活。然后就是把电影明星 P 得更瘦，就好看的男生 P 得更魁梧，让他们上电视的时候，就是在哪怕在视频高清视频下也看不出来他们已经被 P 过了。那么我的工作呢，基本就是在给大众创造一个焦虑，告诉大众你们是不好的，你们这些俗人看。这个人，这金卡戴珊在高清无码这个电视机下都显得这么完美无瑕，你们这些人，你们这些凡人都是这个怎么不好的？那么我的工作基本是为凡，就是为我们像包括我在内的这个大众创造这种身材焦虑和审美焦虑。那么我觉得我的工作其实对社会是有害的，但是那我一年拿10万块钱，你让我干还是不干呢？是吧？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工作，我个人生活当中认识一些公司里的 HR 姐姐们，然后HR 姐姐们她们会觉得，我刚刚进 HR 这个行业的时候，我以为我可以做的是帮助公司吸引好的人才，帮助好的人才匹配到我们的公司等等等，结果发现我的很多工作只是毫无意义的 paperwork，然后毫无意义的 paperwork 这个其实也在意料之内了，但是我发现。比毫无意义的 paperwork 还要毫无意义的是，我每年还要帮公司举办这种年会一样的东西。我们如果都爱这个年会嘛，也就算了。但是很多人其实是不爱这个年会的，不仅不爱年会，也不爱公司，但却为了这个公司，为了这个年会然后我要组织一群其实不相信这个公司多好的人，跑到年会上称赞这个公司多好。然后这个基本就是我年会那个月的主要任务。然后我觉得我做的事情所有都是 bullshit。因为我和 high achiever 们一起工作，然后我的很多 high achiever 的他们的很多痛苦来源都是来自于自己的工作是没有意义的，或者他们认为他们虽然世界上其他人觉得他们的工作是有意义的，或者他们的工作在外界看来是非常这个令人羡慕的，或者是你看你在那个大楼里面按电梯，你一天就摁8个小时电梯，然后一个月拿好多好多钱，别人可能巴不得说，那你这个岂不是比扫大街或开地铁更爽吗？你按电梯就行了，多好啊！然后如果说你是一个 HR，你每天只要组织一些活动，就 fill out 一些 paperwork，你也不用跑，也不用跳，你每天美美的就会赚很多钱。可能有些第一反应是你这多好啊，然后甚至说就是我有一些就是非常 high achieving 在非常大的公司里面做就是 marketing 或者在非常大的公司里面做这个 strategy 的客户，然后他们第一反应是别人就是七大姑八大姨看到他们这个公司的这个 tag，然后他们第一反应是你这公司是太好了吧，你这个公司是世界全球闻名的这个500强公司，或者甚至说就是 Facebook 啊 Twitter 这个级别的公司，然后但各中辛苦只有我们自己知道。当我每天拖着疲惫的身躯只在做不同的 bullshit 的时候，我就觉得非常的没有任何的意义。刚才你说，因为为什么会推荐这个书呢？是因为你当时跟我讲了工作的意义这个话题，然后我就突然想起来，这个书里面阐述了很多employee themselves will feel their jobs are totally useless 的一个状况。然后我的很多工作重点其实也是帮助我的一些 client 们发现他们工作的意义，或者是帮助他们去阐述他们的工作如何是无意义的。就是说到书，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书；说到命题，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命题。然后
我给在场的各位推荐一下这本书，给这作者免费推了一本书。是的，我这个作者说的，因为这本书我是听过，没读过啊。我 actually 经常喜欢没事的时候逛逛书店什么的，然后有时候像这种书是会放在那种比较显眼的地方的。然后我好像有看过这个 title，然后我当时正在做一份 bullshit job，所以我在想我已经在做了，我就不读了。但是我现在听你说完这个书的一些 summary 的时候，我感觉到原来我的感觉不是我一个人的，原来这个世界大众上这么多人都有如此的感觉。就是通过我不管是你说这本书还是我做这个频道，就越来越多人在聊的时候，我发现原来就是很多人的痛苦是相通的，而很多人的问题是一样的。这是为什么我们可以 resonate 吧，然后这是为什么我们都在一起，在看同样的书，在看同样的频道。其实没有说就是像你说的，你的 client 是 such high good company，在外人眼中就是羡慕，但是就是他们自己才知道其中的辛苦。好像很多人都是这样，就是你没有的时候你特别想要，你有了以后你就发现也就那样。对，就这个是一个常见的情况。其实这个主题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命题，然后我觉得就像你刚才所说的一样，就是觉得自己在做 bullshit job，从而导致了很多的心理上的压力和不爽、不快乐，导致了心理上那种抑郁和焦虑的情绪的这个人群，其实是非常广泛的，深切的潜在于各个行业、各个领域。各个收入层级和就是薪酬以及这个职位的高低的层级上。非常的广泛。然后这个其实如果我非常推荐有兴趣的人去好好研究一下。这边插一下，我会把方舟的联系方式也放在 description box，需要心理咨询的朋友可以联系方舟。对，谢谢大家。